谈及黄秋生，喜欢老港片的朋友一定不会陌生。上个世纪90年代中后期，他参演了《盲女72小时》《虐之恋》《伊波拉病毒》《聊斋艳谭》等县级制影片。凭着《八仙饭店之人肉叉烧包》一片，他斩获了第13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主角奖，成为首位以风月片获得影帝的男演员。除了风月片中大放异彩之外，他在主流影视中也演技不俗，有如《无间道》《头文字 D》《沦落人》等影视作品中，他或正或邪，收放自如，各种角色都游刃有余。但就是如此一位获奖无数的香港演技派，却把自己作废了。从赞誉满满的影帝到口诛笔伐的人渣，他到底是怎样走到今天这一步的？东方之珠未回到祖国的怀抱之前，港民的思想受西方殖民者影响极深，底层人的生活因被资本家剥削而水深火热。1962年出生的黄秋生便是在这样的环境中成长起来，他那看似优越的家庭实际上比大部分人更为悲苦。黄秋生的父亲是一名英国军官，彼时在当地政府任职，他的母亲黄尊仪则是一个普通女子，因嫁给了英国军官而改写了平凡的命运。可笑而又可悲的是，所谓不平凡恰是他们母子多舛人生的开始。1966年，黄秋生4岁，就在这年，他那自认为身份高贵的爸爸回英国后杳无音讯。经过多方打探，黄尊仪获悉了真相，这个口口声声爱家爱妻儿的丈夫竟然早就在英国建立家室，生儿育女。之所以愿意娶一个香港女人，无非是为了打发远在异国他乡的寂寞时光罢了。就这样，黄尊仪莫名其妙地背上了小三之名，黄秋生也因此被冠以私生子、小杂种等骂名。童年时光，黄秋生顶着一张混血脸，不知被小朋友们羞辱了多少次，令他苦不堪言。越是艰苦的日子，往往越能磨练人的意志。上世纪80年代，香港影视行业蓬勃发展，东方好莱坞势头正盛，迷茫无助的黄秋生正好赶上了这个好时代。1982年恰逢亚视开办首届艺人培训班，正面向全港招生，看到招生广告，黄秋生决定斗胆一试。凭着中英混血的长相以及180公分的身高，甚至还有点像费翔的他，顺利被录取了。在亚视，他获得了一份3年合约，从龙套和打杂开始做起。尽管未被重用，但对于新人黄秋生来说，却是建立人脉、提升演技的大好机会。这其中便有他的伯乐邱礼涛。1985年，新晋导演邱礼涛以及陈安琪决定联合拍摄一部名为《花街时代》的电影。男一号落到了黄秋生头上，与黄秋生搭档的还有叶德娴、夏文熙、于倩等著名女星。看过这部电影的朋友应该知道，黄秋生在该片中扮演年少轻狂的杂种 Jimmy， 被红尘女小玲玉养大，一直不知生父姓甚名谁，身在何方。凭着这个放荡不羁的浪仔角色，本色出演的黄秋生自此小有名气，但他也因此被限制了戏路，此后在变态、粗鲁、风流等形象之中挣扎。通过该片，黄秋生深感自己和演技派还有很大的差距，于是乎他在演戏之余还报读了香港演艺学院表演系，以此提升演技。一年的淬炼为他今后迈向影帝之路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毕业后，他接到了 TVB 投来的橄榄枝，并开始受到重用。在他来自江湖、还我本色、小小大丈夫、天变等作品中，均能看到他的出彩发挥。即便和万梓良、李子雄、梁家辉、任达华等演技派代表对戏，也毫不逊色。在 TVB， 黄秋生虽然算不上大牌，却也戏约不断。
但作为一名演员，他仍需要一块奖牌来证明自己。1993年，老伙计邱礼涛又将魔爪伸向了黄秋生。邱礼涛要拍电影名为《八仙饭店之人肉叉烧包》，充满暴力、色情、血腥，甚至是恶心。这部改编自真人真事的奇案片，此后更有南韩人和日本人根据电影情节犯案，可见负面影响之大。看过剧本，黄秋生并没有犹豫。一来，他还是个名不见经传的小演员，急需证明自己；二来，和邱礼涛是多年好友，朋友有求不可不帮；其三，电影和片酬的周期相比电视剧要好很多。从小就穷怕了黄秋生，顶着世俗眼光拍下了这部未成年人禁止观看的作品。影片中，他的表演出神入化，将变态杀人魔彻底演活了，甚至有观众说简直就是本色出演。凭借该片，黄秋生斩获了第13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主角奖，从此一炮而红。只不过他的红属于黑红，颁奖典礼结束后，没有记者愿意采访他，更多的是敬而远之的嫌恶。更有甚者，香港的叉烧行业因为这部电影营业额直降多个百分点。1998年的《野兽刑警》，黄秋生再挑变态狂魔大梁，又一次将金像奖收入囊中，演技之精湛毋庸置疑。上个世纪90年代中期，由于粗制滥造之风盛行，香港影视行业已经摇摇欲坠。作为风月片的导演代表，王晶在李翰祥的基础上拍出了许多更大胆、更博眼球的作品。因为拍摄周期较短，经费需求量少，票房却非常可观，故而诸多导演纷纷效仿之，便形成了一个另类的电影时代。而一心只想捞钱，而且放得开的黄秋生变成了风月电影中最具影响力的男演员之一。除了黄秋生之外，其他如曹查理、蒋一江、徐锦江、任达华等人同样为了五斗米而折腰。后来有人成功转型，也有人一辈子撕不掉男演星的标签。黄秋生和其他艺人不同，只要能赚钱，无论哪种类型的作品始终来者不拒。不可否认，黄秋生饰演的变态角色实在太多，坏到令人发指，却也不可抹灭他在主流电影中的出色发挥。如有《中华英雄》中的金傲，《鸿门宴》中的范增，《四大名捕》中的诸葛神猴，《雪山飞狐》中的胡一刀。每一次出场，黄秋生总能做到人戏合一，令人由衷折服。但凡熟悉黄秋生的朋友都知道，他的确是个大嘴巴，心直口快，从不遮掩。就好比某段广告中他如此自嘲道，如果是演员身份，我会看重作品本身，如果我只是黄秋生，那我更看重片酬。金像奖颁奖典礼上，他有感而发，我们大家一起走上天堂，一起走向地狱，在天堂和地狱的中间应该是人间，无论将来上到天堂或者地狱，最重要的是现在，我们的选择，我们的方向，我们的勇气。如果只是口无遮拦，黄秋生断然不会轻易堕落，因为心不藏恶之人，就算没有善果，最终也会得到人们大众的认可。2012年6月，黄秋生在微博上以一句“罗志祥是谁？他的粉丝都是苍蝇”引得罗志祥粉丝群起而攻之。要知道那时，罗志祥还是帅到没边的亚洲舞王，红透半边天。反观黄秋生，虽身为戏骨，却远远不及罗志祥的十分之一。就连罗志祥本人也借助公众平台回怼，我不是大便，我的歌迷也不是苍蝇。诚然，当数年后罗志祥成了时间管理大师后，也就再没人追求过往了。但从此事后，可见黄秋生的确是个刺儿头。2013年7月，黄秋生再次挑起事端，只不过这一次他是从繁简字入手，
通过微博痛批内地人不认识一半繁体字，有辱华夏文明。此次繁简之争，黄秋生着实博得了一定的热度，但同样以道歉收场。好不容易清静了一段时间，这个惹祸精又坐不住了。2014年，黄秋生和港独艺人张敬轩一起领唱《战中》主题曲，问为谁未发声，彻底点燃了港陆两地的怒火。更可恨的是，他竟然将短视频发至外网，并极力呼吁大家观看和转发。原以为做得天衣无缝的他，岂料网络并非非法之地，不久后便传得人尽皆知。也是从那时候起，黄秋生的人设彻底崩塌。不得不说，黄秋生作为港人，他有自由言论的权利。究其背后的原因，他真是单纯的为了博热度吗？同年10月16日，因为与王晶的政治立场不同，黄秋生还公然表明与之绝交，并删除了全部联系方式。能够在风月片领域赚得盆满钵满，除了邱礼涛之外，王晶绝对是黄秋生的大恩人。对恩人尚且如此绝情，可见黄秋生不但是个忘恩负义之人，还是个唯利是图的小人。当他得知已失内地市场后，便马上诚意满满地表示，我不是港独，港独分子都是 SB。 只是这事尽管没人说他是港独，却也没人愿意再搭理他了。曾几何时，当大家留意社交平台，黄秋生不止一次强调自己是英国人。回过头来想，在黄秋生的体内，一半流着中国人的血，一半则属于英国血统。如何选择国籍归属，同样是他的自由。只是他4岁被生父抛弃，生于中国，成才于香港的他，好了伤疤忘了疼，着实令人不齿。2018年，黄秋生甚至大费周章的寻亲，一心想着认祖归宗。虽然生父已经于多年前亡故，但他还是找到了两个双胞胎哥哥。他的两个哥哥，父亲却从未对他们说起有过这样一个中国弟弟。可悲又可叹的是，他还厚着脸皮取了一个英文名 Anthony Perry， 与他那个负心汉父亲一个姓，一次次兴风作浪，一次次惨遭被打脸。可黄秋生从未体现出半点醒悟和羞耻感。到了2019年，他更是公开辱骂港警与暴徒合影，黄秋生的下场可想而知，就连香港本土也容不下他了。为了生存，他只好将眼光瞄向台湾，并申请到一张为期3年的就业卡。在宝岛，他依然没有消停，也没法消停，因为在这里的民众根本不希望一个被冠以汉奸之名的小人入住。在大家的抗议声中，黄秋生将怒火喷了回去，声称台湾民众是野蛮人。眼看在台湾待不下去，他只好偷偷潜回香港，过着腹背挨骂的日子。弹指一挥间，黄秋生已经到了花甲之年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他的人生境遇从一开始就很励志。凭着不懈的努力，他从一个被生父遗弃的穷小子，一步步逆袭为星光璀璨的影帝，享尽万千荣光。但反过来想，他又是非常可怜且可恨之人，可纳入反面教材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哟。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